没有遗传爸妈什么吗？美貌吧。这是比较显性的遗传。所有。所有。那我可能是疯癫的。KO。所有。你有遗传到什么吗？也是美貌吗？不会了吧。我爸妈字都很好看，比我写的还好。这是不是常练吗？不是天生的遗传。不是，我们现在写字的机会太少了，都打手机、打电脑什么的，越来越不会写，讨厌。跟那个美貌也是不差，但是没有遗传到。我爸是搞 IT 的，但我就是 IT 就不太通那种。但我妈是，我妈以前是主持人。哦，是吗？那你有这方面的天赋，只不过你另外的地方太强了。跳舞太强了。我妈以前也跳舞了，她有跳舞，她练艺术体操什么的，跳舞啥的。就可能遗传妈妈吧。我可能就遗传了我家人的疯癫。你爸妈是这样的？我妈妈也还蛮好笑的，对，就很活泼这样。但是她是那种琼瑶式的那种搞笑啊？怎么说？什么搞笑法？那《还珠格格》那样？对，我好像公主。就我弟跟我每次我妈一来的话，来公主来了，赶紧收拾一下，不然的话她很感性。公主不是女王哦，公主，公主，公主，呵护的那被呵护的。哇，很好哎。我听上去跟我是捡回来的。身材，你爸妈身材好吗？我爸是高，但是除了这一点。对，那就是遗传。我爸比较开朗，比较社交，比较爱出去玩的那种，性格是比较好的，很大方的。大也是大方。你说也是大方。不计较，不计较，然后很会就是疼别人，没所谓的那种。所以很多人叫他广东话就是英文的那个露露啊。就是比较可爱的这种叫法，所以每一个朋友都很疼他。你呢，吴一？我 man， 我好像就，我觉得吴一是心态非常好，他不会就是去争，对，去争或者是去，你在讲那个等导演那个很可爱。在节目里面问吴一最近在干嘛，我去试了个戏，那什么时候拍？不知道，看导演会不会联系我。好可爱啊。后来那个戏试上了吗？后来那个戏没有，他那个没联系，导演没联系你。不是，后那个戏那个后来那个是个就是。就是有点类似骗子那种。搞笑的来了。你有受到什么伤害吗？我倒没受到伤害，但是他就是之后就是戏没拍成嘛，但是我去了他的发布会。对，去先招商。对，招商了。这个可能他没招上，然后就没戏。我试戏试的不多的，因为我会紧张。你喜欢拍戏还是唱歌？我还是喜欢唱歌吧。还是喜欢唱歌。但是我现在唱歌又很紧张，因为我是专门唱歌的嘛，就觉得一定要把这项工作做好啊，就对自己的专业会有要求。对，但我又很久没有唱歌，所以我一唱歌就紧张。我是专业唱歌，但是我很久都没有。但你昨天你的表现一点都不紧张，还是好随意，很舒服。其实这种场合还好一点，但是就是那种很正式的舞台，我就会真的会紧张。娜姐，你上台前会紧张吗？对我很好奇，娜姐会紧张？非常兴奋，真一点都不会紧张。但是不紧张，非常兴奋。所以她一不小心就用力过猛了。我跟你说，那是只是第一场，就是龙泉，但龙泉现场根本没有觉得用力过猛，因为现场人多，很沸腾，然后就很有劲儿嘛。但她剪出来的话。哈
的时候是观众声音是没有的，所以从视频上看就只听到我们在哈，现场其实你哈观众也跟着一起，对，观众其实一起哈，是那个声音，我们的哈的声音是很小的，播出来的时候是没有观众的声音，只要哈就觉得很干，有一句说一句，看的时候确实是有一点，就因为你那个镜头它怼脸的话就会放大，那现场气氛一定是很嗨的，是的，嗨翻了，非常好，非常兴奋，恨不得跳火圈了。但我喜欢这种投入，我喜欢这种投入。我是观众，我也喜欢看他们自己很投入的那种状态。嗯。